这是材料，然后这个先要把它拉平，先拉平，要一个一个拉，拉之后一个负责拉，一个拉完之后才可以编织，要一个一个编，一个一个编。那安比亚杀猪盘蛋个是呢？这把。慢慢已经在成型了，然后一个要继续拉，这是原始材料，是卷的，塞完之后是卷的，所以一个要负责拉，把它拉平，拉平，慢慢的一根拉平之后，再一个一个把它连接起来，然后再开始编织，编织一个一个，慢慢的就可以看到成型了。所以编织完之后，这就是我们在用的材料，这个就是已经是成品了。OK， 呀、yeah, ，巴布斯，对，所以一个一定要负责用这个木工，用这个刀子，巴克巴布斯本人呀 ，OK， 呀、yeah. ，啊，是。呀，就 good， 呀，马卡西，马卡西，saya。kalau nggak ini, tipe apa ininya nih?